我其实自己，因为我本身没有那么怕冷，对，所以其实我比较少穿这么多层的衣服。但我觉得今天的造型蛮酷的，就是沙漠的感觉，然后配上刚刚的音乐，很西部，所以整个感觉还蛮不一样的。我喜欢拳击、单车、跑步啊、游泳啊、冲浪啊，很多很多。但是因为最近受伤，两个肩膀就是旧伤，练拳的旧伤，所以我现在就不能练拳了。对，钱、家里钥匙、手机，通常宜兰吧，就其实也是看哪里有浪去哪里，因为现在其实很方便，就是手机都有一些 app 是会告诉你各个点的浪况。